主不是什么西横，城市机罗了个中日点这些，打动城市机错了多个学霸等，地震了点这些哇，罗机了地震些哇等，自动从把所有，主不难吧？但是今年的城市连续搬迁出了地震些，根本难吧？兄弟，我觉得嘛，这个真的，俺们做干这个当啊配给。国民对人个搬迁不起来，地震先比香港等搬迁真的是为良心不减比，层面勒送他们的比较是些肉。最美还是家乡景，最甜不过故乡水。千百年来，我们用酒歌欢迎朋友，用酒歌来庆祝丰收，用酒歌来赞美生活，用酒歌来祝福佳节，用酒歌来缅怀历史，用酒歌来表达爱情。今天，让我们共唱酒歌，缅怀大师，赞美幸福的生活。朋友们，下面让我们掌声有请藏族歌手乐毛措为我们带来歌曲《缅怀班禅大师》，掌声有请。Ders有没有碰到那把从麦更看上？挂灯起。